美国不断渲染大陆将武力攻台，并屡屡设置台海冲突的时间陷阱，美方才是台海和平稳定的真正破坏者。近来，美国不少政客又在渲染所谓大陆将武力攻台。美国国务卿布林肯称，美国中央情报局局长伯恩斯上个月指解放军2027年前将具备犯台能力，他同意伯恩斯的评估。为此，布林肯宣称美方应积极检视最能有效支持所谓台湾防卫的方式。美参谋长联席会议主席米利最近也误称，若国防预算缩减而迫使美军减少穿越台湾海峡、自由航行与情报监测等行动，将可能导致中国采取更多所谓挑衅行动。而美国国会众议院外委会主席麦考尔则叫嚣，中国将试图影响台湾2024选举，若失败，恐封锁及入侵台湾。过去十多年来，美方政客不断炒作渲染解放军武力攻台论，而在武统台湾时间上却一改再改，最近抛出的时间是2025年和2027年等。美国政客不断摆弄话术，设置台海冲突的时间陷阱，其目的也很明显，一是恫吓台湾当局和台湾民众，让台湾增加防务预算，促进美国对台军售，并牢牢把控台湾这颗棋子；二是设置台海议题，抢夺主动权，通过台湾问题渲染中国威胁，并以此团结所谓印太盟友和伙伴，达到遏制中国发展的目的。而事实上，过去十年间，美国国务院通知国会对台军售总额已近400亿美元，光从2019年到现在就有210亿美元。近些年，中美之间已经形成全球性竞争，美国不断增加各类预算打压中国。从军事、经济、科技到意识形态，从网络空间到太空，中美竞争对抗几乎涵盖所有领域，而渲染大陆武力攻台只是其中一环而已。美国增加对台军售，强化美英澳三边安全伙伴关系，加强美日印澳四方安全对话等举动，无不昭示美国在印太的野心。美方设置台海冲突时间陷阱，是台海和平稳定的真正破坏者。中方希望以相互尊重、和平共处、合作共赢三原则来处理中美关系，也敦促美方恪守一个中国原则和中美三个联合公报规定，妥善处理台湾问题。台湾是中国的台湾，解决台湾问题是中国人自己的事，要由中国人来决定。当前，大陆方面正不断对台释放善意，积极推动两岸交流往来，促进两岸融合发展。对台海而言，当下最迫切的是美方要信守对中方的承诺，推动中美关系回归健康稳定发展轨道，让台海重回和平发展之路。